白话佛法，是卢台长用生活的语言来讲解高深的佛法，既从人生的哲理上来解释，又用日常生活中浅显的例子，在白话佛法中领会深奥的高层次的佛学理论，开启我们芸芸众生的佛性，修改我们的命运。请收看卢台长的白话佛法。所以师父要跟你们讲，你知道无常，你知道在无常当中有一种生命，那是恒常不变的。你要找寻到每一个人真正的恒常不变的生命。虽然我们在人间一切都会改变，而改变的那是一种物质和你的思维，如果你能够找到你的心念，找到你的第九意识的佛性，你既然知道生住异灭，人有生老病死，世界有成住坏空，世间一切事物都是因缘和合而成，你可以知道这个意念你定下来它会改变，因为因缘在改变。就像我们看见一个人过去一直很讨厌他，不断地对你好，时间长了你会改变你的看法。我们在人间很苦，那么为什么有些人就苦中有乐啊？对不对？为什么我们每个人对有些期望过高的一些事业啦，抱有很大的希望，但是最后他失望了，他失望了，他没有真正的失望，因为他心中找到了恒常不变的真理。他知道这个世界都是因缘所为，我只要努力，等到因缘合合而成了，我一定能成功。这就是为什么很多的科学家像美国的两兄弟造飞机无数次的失败才造就了他的成功，我们人间无数次的跌倒我们才能爬起来勇往直前，我们人无数次的烦恼才能造就了我们金刚不坏之身啊！所以学佛，周遭的环境在变，你们学佛的心不能变化。我们人可以选择在一些烦恼的时候逃避啊，放逸，但是我们要懂得这些是不能解决问题的，这个不是我们人的本性，这个不是我们人慧命应该拥有的东西。我们应该积极的在这个无常幻化的境界当中，我们要借着无常的道理去运用因缘法，积极的去创造建立善的缘起。举个简单例子，今天给你3天时间让你做什么什么事情，你知道3天之后这个事情就不是你做了，如果你在这个3天当中抓紧时间，拥有信心，好好的把这3天的工作做好，你就是抓住了这3天的因缘，别人就会赞赏你，别人就不会说你没有抓紧时间，你没有去做应该做的事情。这就是我们在抓紧自己点滴的生命啊。比方说你今天好不容易有休息天了，你利用1天的时间，你睡觉也就睡觉了，上班1、2、3、4、5、6天天比较辛苦，那么终有一天可以在家里打扫打扫，如果你从早上早点起来打扫，你做到晚上虽然很累，
你可以早点休息，但是你把家里可以打扫得干干净净，这时候你的一种幸福感就开始了，因为你完成了你想完成的事情，因为你利用了无常，你在无常当中把这件事情结束了。我们学佛人生命很无常一样，我们利用这个无常短暂的生命，我们到处去救人，到处去帮助别人，我们创立了自己的功德，我们学会了怎么样在无常当中和无常赛跑，我们改变了别人，我们也改变了自己。我们在拥有短暂的生命当中，我们创造了无数的帮助众生的奇迹。这就是佛法要我们懂得怎么样用自己有限的生命投入到无限的啊，为众生解救众生的贡献当中去啊，来完成自己的命运的改变。所以在短暂的生命当中，不要给别人去骂你是个自私的人，你是个嫉妒的人，你是一个很肮脏的人。在这个短暂的生命当中，要众善奉行，诸恶莫作，要自利利他，要帮助别人，要觉悟有情，也就是说让别人能够明白，启发别人的感情，启发众生的啊这个善根。你让很多人能够有善良的心，说善良的话，动善良的智慧，你就会让他远离痛苦和虚妄烦恼。一个人每天很充实地活在世界上，学会帮助别人，去救度众生，他每一天都没有活在虚妄当中，而是活在了实实在在在寻找自己未来的佛道上。这就是苦集灭道的道，我们要找到它，我们要弃悟这个佛法真正的佛道。因为佛道就是让我们要懂得有一颗佛心在自己的内心常住不灭，那才叫我们真正的本性和良心。所以在无常，很多学佛人说我们跟无常在赛跑啊，因为我们的生命有限，但是我们要在这生命的当中要做很多的善事，帮助很多的人，我们不能对无常再认知不同了。我们要懂得，如果你不懂得无常，你可能就会失去方向。就像你们坐飞机，告诉你们大概几个小时到，你就会在四个小时当中把自己这个四个小时安排的啊稳稳当当，一会儿四个小时就过了。如果不告诉你多少小时，只告诉你很短，比方说这个空姐她说时间很短，她不告诉你四小时，你会坐立不安，觉得怎么还没到，怎么还没到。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人生也是这样，很多人活在人间觉得怎么这么时间过得慢的，所以才会打麻将了，才会去做那些无聊的浪费生命的事情。当你知道生命可贵，时间宝贵的时候，你就会拼命地抓住希望，勇敢直前，而不是知道了我们生命结束什么都没有，你就会颓废。我们知道我们今天所做的所有的功德，在我们离开这个世界之后，会让更多的人离苦得乐，会让自己走上一条佛的道路。因为我们心中有光明，我们知道我们应该到哪里去。那么我们现实的光明人生给我们带来在人间的积极向上的心态，同时也给我们在我们的心灵深处创造了一个圆满的
未来世界。所以佛经上讲，愚者于无常中意志消沉，就是愚蠢的人在无常的生命当中，他天天觉得度死日，懈怠放逸，生活没有目标啊，天天就这么混。智者于无常当中运用无常啊，改变目前的困境。举个简单例子，你今天碰到烦恼困难了，你想到这是无常的，我能够改变它，时间能够改变它，念经能够改变它，会创造你生命另外的一种奇迹，这样你才能创造更好的生命源泉。你懂得了无常的变化，你会关心反照，因为你会拥有你的慈悲心和良心。当一个人在烦恼的时候，他会想到，我为什么要烦恼？我还不知足吗？我应该懂得我比别人好太多了。当我今天眼睛还能看见的时候，我要知道在全世界有几千万的盲人。当我今天还能说话的时候，你要感受到在这个世界上有多少个聋哑人。当你还能走路的时候，你要想到有多少人因为车祸失去了双腿，或者失去了生命。这就是你的理念，叫关心反照。想一想父母亲对我们的恩德，我们还没有报，我们为什么还要来恨这个世界？我们自己没给社会带来很多的功德和贡献，为什么我们天天还要埋怨这个世界和这个社会？所以要照见自己这念头，不要生起不干净的念头，去灭度那些肮脏的理念。所以常住真心，懂得这个世界不管做什么事情，它是不生不灭的，因为我们有一颗永恒的心，永远去帮助别人的心，我们没有害别人的心，这颗正能量的心它就会常住在世。所以我们依着这个心前进，才能真正的做自己心的主人翁，你才能创造美好的未来。所以师父跟大家讲啊，一切世界上一切皆属虚妄啊，都是虚的。所以你去看，不跟别人争的人他有智慧，不跟别人闹的人他有啊般若。一个人能够懂得这些，就是因为他懂得了《金刚经》讲的所有相皆是虚妄，就是我们今天从生命的开始到我们走的那一天，你所有见到的相，因为都是虚幻的，因为我们带不走啊，因为我们的肉身是带不走的。你想想看，我们从小有多少念头，有了灭度，有了灭度，一会儿想这样，一会儿想那样，想不到要闹，然后想到了还要更多。所以我们的这些念头就在生灭当中。如果你真的能够懂得它是虚幻的，你才能懂得《金刚经》里面一句话，一切有为法。也就是说，人今天做的所有的自己认为要去做的事情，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就像电一样唰过去了，就像露水一样被太阳一照没了，你应该当作如是观的。这个就是很正常的啊，这个没有对你有什么影响，那是虚幻的，一切都是虚幻。所以我们真正的在人间要学会真正的爱，那是一种大爱，那是一种对别人内心营造一种最美的
能够为别人想的，超出凡人的一种智慧去帮助别人。我们不能再去追寻我们过去花出去的很多时间和让我们曾经心碎的那些结局，在心中久久的跌宕起伏，伤害着自己的灵魂。所以对于生活，一个人不能执着世间一切的物质和名利，所以这些名会没有，利益会失去，所以你就不会被物质名利所控制。师父曾经跟你们讲过，当你喜欢一样东西，你就被这样喜欢的东西会控制。啊，我们喜欢一个孩子，我们就会被孩子控制。啊，我们喜欢这个房子，你就会被这个房子所控制，因为你想买到这个房子，所以你拼命的打三份工、四份工、五份工来伤害自己，为了得到这个利益。这就是人因为执着啊，所以不要被那些名利所控制啊。我们人不能追求在人间的那些感官的物品，就是你感觉很好啊，我认为很好，因为一旦它失去了，你接下来就会变得不快乐、不幸福，一切因为都会流失的啊。师父举个简单例子，一个留学生打工打了很多年了，省吃俭用，天天吃熟泡面，就是为了买一辆很好的新车。当他买到这个新车的时候，他天天看，天天擦，很爱。叫他去买保险，他不舍得，因为他没钱。等到一个半月之后，这辆新车被偷走了。这就是梦幻泡影，这就是让他得到的，那是一种虚幻。这就是师父告诉你们的，人不能去追求那些感官上的享受。而且人有一种痛苦，是太在乎自己的感觉和感受，所以我们人不能因为自己处在水深火热当中。你不要认为自己很苦，比你苦的人更多。你不要觉得自己是这个世界上最无辜的人，其实比你无辜的人更多。所以佛法教导我们，一切皆为虚幻。你今天可以有钱，也可以破产。你今天身体很好，你的器官的肝脏、你的心脏什么都很好，你觉得没有问题了吧？最后你有一天被车子压死了，这一切都是如梦幻泡影。所以师父告诉你们，人生如梦啊，随风散啊。所以聚散喜忧皆是缘呐。欢聚啊和散啊都是一种缘分。所以懂得缘分的人，你就慢慢懂得了怎么样来改变自己。所以师父希望你们好好懂点这方面的学佛的真正的真谛。那么还有一点点时间，师父想跟你们把上一次讲的深一点的啊，佛经上的一些佛法和入世啊、出世啊，还有能善分别诸法相啊，跟大家稍微讲一讲。因为师父收到了一些反馈，有些佛友说师父前几次呢讲了深了一点，所以今天呢，前面呢我就讲了浅一点，接下来呢我又要满足有些佛友学的比较好的了，他们希望能够学的深一点啊。还有我们的法师也在听，所以师父接下来就跟大家讲能善分别。能善分别就是说这个人能够分别这个好的和坏的，这个事情可以做和不可以做。
你能够分别这个是好事还是坏事，说明你还在分别心当中。举个简单例子，你真的学佛要如如不动，要忘却，但是你今天说我知道这个是好事，我要去做，你还是有相，你还是在啊分别当中，不是无分别啊。你说佛他能善于分别一切法相，但是凡夫呢更呢去追逐那些分别的法相，也就是说菩萨知道这件事是好是坏，他知道，但是有些人呢他不知道，他去追逐，他去研究这件事是好是坏，他就执着在这里边，那么他不落善念就落入恶念。因为你的追逐使你的心变得要么就好要么就不好，这件事情当你明白道理之后，你说哦，这是好事情，哦，这是个不好的事情，实际上你就落入了善，要么就落入了恶，或者落入不善不恶的无记念啊。无记念就是佛经上讲的，无就是没有，记就是记录的记，念就是念头。因为你只要掺和在这件事情里边，你一定会这三种结果，要么落入恶，要么落入善，要么就是不善不恶。那么你只有成佛的人，只有有境界的人，你才能善分别一切法相。这个经文里边讲到什么意思，你如果境界高了，人家告诉你夫妻两个打架，一般的人我去了解一下，最后老公不好，或者有个人调查下来你的太太不好，或者这个人说哎，两个人吵架两个人都不好，那你是不是落入了有相当中？那么如果你是佛教，你是佛菩萨，明明你已经是开悟的正道成佛的人，你如果今天去看到夫妻两个吵架，你会笑一笑，因为这个吵过了就会没有了，因为这是他们的缘分，因为我看到了这是真谛，因为有分就有合，有合就有分，因为今天的争吵会迎来明天的和好，因为今天的和好会迎来明天的争吵，这就是缘，这就是果。所以我不去劝他，我不落入说你是好的，我也不落入说你是恶的，我也不说你老公好，也不说你老婆好，我也不说这个事情大家都不好，因为我不落入因果。